很高兴，对不对？我要谢谢大家啦，你知道吗？每个礼拜这样6个班啦，额外我还有其他的一些团体啊，我甚至 YouTube 都有很多网友，对不对？网络的一些全世界各地的网友都看到影片上礼拜影片都吓一跳然后都祝福我，都早日康复。而且我那一天要办户外课程那一天，前一天我私把抛出来，我怕你们每一个人到的时候，老师你把酒洗安弄，我干脆先看给你看啦，先过啦。然后我这一招是聪明的结果呢，我就去睡觉了。这个睡醒，早上一睡醒，困12点钟睡醒起来开一个手机。我一个月看到对吧？我一种咪片，怎么那么多？我嘛看不什么啦，看不到什么，只看了一串啦，都是祝我早日康复。我就因为你们的祝福，所以我早日康复啦，对不对？我就早日康复啦，所以大家都在祝福所以能量是很重要，能量是为什么？因为我全相信，我照单全收，所以恁服务的我拢收到，拢收到。全世界来祝福我都收到，全部把它收进去。我知道一定会早日康复，看你这人在祝福那里，所以不要小看一个祝福当你身边有需要的人，你不要小看你一个小祝福，你的一个小小的祝福他把那个容量一打开，他就收到；容量一打开就收到，就怕他没开门，他把门开就收到。我就是开啦。我容量就打开通收到。好，我分享一下我会这么快有几个因素。第一个，刚刚讲到是你们的祝福，我照单全收。第二个呢，这个医生也很棒医生，我去看了第3趟吧，我看了3趟嘛。第一天灼伤那一天，他就把我角膜拿掉，你要摇头说这个很痛很有医德。那是我在疼，不是在疼，伊话讲，这个很痛，这个很痛他比我还痛所以他就能心的医生了然后就跟我讲你要点这个药然后就眼睛尽量闭着然后就尽量少用眼睛，然后多休息我也知道要多休息。我就真的多休息啦。第二个原因就是听他的话，他叫我多休息。我这个从来没睡过午觉的人自从那天开始刚困倒，每天睡午觉，睡到自然醒。我跟你讲，真的睡到自然醒。我晚上已经睡到自然醒，都超过8、9点钟啦。中岛还能到困点外钟，还睡得着？不睡啊！因为那呢，我不是故意要睡，因为没有累没有累的感觉只是呢，吃饱饭之后要去点眼药，对不对？我就躺在床上，拿着眼药就要点了。点的时候，医生讲爱点了爱5分钟，目睭无闭紧，爱5分钟。我就想讲听伊的话就5分钟，就点5分钟，那拿5分钟就睡去5分钟就已经睡着了根本没醒来。一醒来的时候，天哪，又1个多小时了。就这样子，好得很快，对不对？然后第3个原因。我也跟你们分享，我一直都是有这个概念，我不要吃药的，止痛药他说我这个不想一点他讲的我就说我家也要禁我如果可以承受的痛可以不吃吗？我说当然可以了，可是这个很痛你不要乱讲，所以我没有吃药，我跟你们分享，就是我的内心的想法就是。我已经受伤了，我如果再吃药，那个药是不是加成我未来要付出很多代价，身体很多代价？为什么我不吃药？我今天还在跟你们交代清楚，为什么不吃药？做人人生无需要遐尼可怜啦，那痛苦讲，其实你药还唔吃，这个人无需要安尼啦，因为你愈知影，你就愈惊。修复能力靠什么？你知道吗？靠你的治愈力，而不是靠药物修复能力所以还有靠食物。我很早很年轻我就知道药物，每一颗药物会影响你的修复能力，每一次的修复能力，不管什么事的修复能力，内脏的、伤口的、外在的、里面的、外面的修复能力，
都靠什么？靠你的自愈力。所以呢，我拒绝药物侵入我的身体，原因就在这里。好，比如说像我现在这几天呢，常常感觉眼睛好紧，那个紧跟你们想象的紧，你想象一下，你手拍打，你刮痧还没那么感觉哦，你用拍打的，拍打之后3天内好紧，皮肤好紧绷，就是那种紧。眼球很紧哦，为什么？因为我们的眼球的细胞，眼角膜细胞，大概1天到7天之间，每7天要更新一次，每7天就要更新一次。如果没有7天更新一次，你的眼角膜就老化了，你就经常很干，经常很干眼症、干的问题。那我刚好是透过受伤，然后刚好全部更新，所以我了，我目睭比10更较好哦，就全部更新。但是这过程要好好顾呢。我吃啥呢？我除了吃珍珠粉以外，这个一定免不了的哈。这个是30几年来。第二个，我一点点加，每天早晚我一定吃。我以前是晚上不吃东西的，可是我现在睡前会让自己吃1小撮的珊瑚藻。珊瑚藻不是珊瑚草哦，珊瑚藻哦，珊瑚藻，安尼写，不知是安尼写，是不是这样写？安尼，你安讲用烧水烫落，伊就 QQ 安尼。珊瑚藻，每天吃1撮，早晚各吃1撮。那种米色的吗？米色的，为什么爱吃黑呢？对，为什么要吃黑呢？因为眼角膜很需要胶质，胶质一定要有搞，一定要非常足够的胶质，所以我吃蛮多的。大家拢爱吃哦，就是吃珊瑚藻。所以在角膜在生长的时候它现在正在分裂，所以连中午睡觉的时候都会很紧，然后。前天晚上睡觉还无意之间会痒啊，过去甲白到我醒起来，我怎么用手去抓眼球啊？因为会痒啊。怎么会用手去抓呢？你知道吗？所以，对啊，所以我想说应该贴起来，后来我也没贴啦，我就是自己知道说手不能去动，然后就让它痒，然后让它紧紧的，然后我就赶快点眼药。所以常常觉得。紧绷就要点了，就是代表它在分裂，它需要水分，细胞在分裂需要很多水分，所以才会好得很快。再来，为什么在拍打修复也好，刮痧，有些人拍打修复、刮痧修复都1个礼拜好不了，10天也好不了，连半个月都好不了，跟你的自愈能力有关。过去你的习惯，比如说你的自愈能力是白血，我们的血液的这个细胞的组成细胞的重建是有几个条件的。细胞要重建包括眼睛，包括你的皮肤，细胞创伤的皮肤一样，细胞要重建有几个条件？3个条件。第一个，你的红血球，红血球是每1秒钟在我们的红骨髓增生出来的。你的红骨髓增生200万个红血球，每1秒哦。从刚才讲话到现在几秒了？拍什么？已经拍什么？就拍什么，对吧？从刚才到现在几秒了？可是每1秒要从红血球要从红骨髓增生200万个，这200万个必须要在80天后、120天之间一定要代谢掉，更新。没有更新的话，这个红血球老化了，这个红细胞老化了，所以呢，你的皮肤就会有角质，就会有很多的斑点，就会有很多纹路、皱纹，就会有很多卡死的东西，或者在那个骨缝里面，你就会不逃生，你就会有很多头痛的问题、眼睛酸涩的问题、耳鸣的问题，很多在内脏的，很多在筋骨的红血球，它是跟着血路走的，白血球呢，7天要更新一次，白血球也是跟着红血球搭配的血小板呢1天要更新一次，好，这3个条件合起来，
这3个物质合起来就是血液啊。血液里面的细胞啊，就是血液啊。那红血球的条件要从红骨髓出来哦，从红骨髓出来哦。红骨髓最怕什么？红骨髓最怕药物啊，寒啊，极寒。有的人一直扫，对吧？啊扫拖1个月啊，啊搁咧食西药，真麻烦呢。迄食袂好呢，一直扫1个月啊搁咧食西药，迄无遐简单好，毋是啦，袂使食西药啊啦，扫1个月袂好，根本更不是滤过性病毒啊，已经不是病毒，你再吃西药再杀它，没有东西可以杀啊，没有东西可以杀，你杀什么？杀自己的免疫细胞啊。对不对？啊，就愈来愈起，吼，啊，人就愈来愈散，台语讲足散的，有无？零散，就是没有体力。每咳一声，你的肾就会虚1寸；每咳一声，你的肾就会虚1寸，就会虚，哈，虚1分。每咳一声就虚1分，啊，那就虚了。然后吃西药。看起来好像哦有压力，没有啦，你只要西药再停又咳了，为什么？那个不叫咳嗽，那个叫虚。什么虚？因为血液中的红血球虚了，虚啊啦，你的骨头拢虚去啊，虚啊啦。这个时候要吃什么？吃什么？吃补啊，吃补。好啊，什么是最基本的热能？姜茶嘛，姜茶是上基本的热能嘛。无论冬夏天哦，秋天哦，一样哦。每天早上起床第1杯姜茶，对养生是很重要的。因为咱人哦，5脏6腑内底，哦，5腑千水知影无？5腑千水就是5腑啊，胆、小肠、胃、大肠、膀胱，这有个5腑啊，5腑啊，哈，5脏6腑5腑千水，需要什么？怕寒呐，就是胃嘛，透早起来。胃是啥？胃就是土嘛，大地的土嘛。这个人会水袂水，这个人长得会不会健康，跟你的脾胃绝对有关，绝对相关。这个土若种袂出物件，这个土就是歹土。无肥嘛，没有肥料，无肥嘛，歹土，歹土无法度种做啊。一样哦，在我们的脾胃里面，如果不好的话，你的肝一定不好啊。肝不好，造血造不出来，所以心脏会不会有血？造血造不出来，心中肺就无够，肺无够，延伸出来问题就多哦。所以叫做心主神志嘛，心中的问题影响一个人的一生，影响一个人的一生。神志嘛，神就是啥？神就是元神嘛，志的志向嘛，元神嘛。元神是啥？包括你的想法，包括你的心情，包括你即马想要食啥，包括你的困眠，包括看到阳光，天光啊爱起来，你拢爱知影。包括月亮出来，你就爱知影讲即摆爱休困啦。这叫神嘛，心主神志嘛。所以若高做面嘛，甲心脏有关系。啊，心脏甲啥有关系？我拄好讲啊，甲肝有关系。啊，肝就是啥？肝就是木嘛，木就是树仔嘛。啊，树仔咧爱种咧倒。树仔若要水爱种咧虎头啊。啊，虎头需要啥？爱肥料。啊，肥料是啥？虎头就是脾胃，一定惊冷。袂使冷，胃随时爱烧烧，就不会有胃溃疡，就不会有胃酸逆流。胃爱烧烧，胃爱烧，胃一定爱烧。所以保养一连串的故事啦吼，讲袂完啦吼，咱就慢慢再过来回顾啦吼。但是呢，顾好脾胃，食姜茶最基本的，真正烧足久啊！你要分有三个阶段，够3阶段哦。第一个阶段，老师，你曾经跟我们讲过，我咳嗽，你叫我吃黑种草油，好，我有吃了，效果怎么没有感觉，没有效果不好，好，老师，你说那个常常讲话的人，讲很多的人，你告诉我们说睡前吃个珍珠粉，好，那可以顾喉咙，你的声带永远会那么洪亮，好，哎，我现在要告诉你。当你有状况的时候，咳嗽咳很久的状况，你要分3个段，自己要观察你到底是哪一段在咳嗽。假如你是气管型的，COVID-19 之后，然后这里气管常常想要咳，感觉有东西，可是咳不出来，哈，气管型的，那你总觉得还是在咳，
那你要吃黑种草油。黑种草油属于深度的气管型的，病毒性的气管型，甚至已经没有病毒，但是已经过敏了，气管过敏，那你要黑种草油。假如你吃了黑种草油效果不彰，那你知道说可能你要怀疑第二个可能，可能是喉咙后面的绒毛、喉头的绒毛过敏了，咳到过敏了，这个时候你要珍珠粉。这个时候不是黑种草油哦，是珍珠粉。珍珠粉，珍珠粉的用法就是，感觉好像要很痒了，感觉好像要感冒了，感觉好像要感冒要咳嗽了，珍珠粉要赶快吃，马上把那个抑菌，把那个要咳嗽的前奏压下去，不要让它咳起来。好，第三点就是，假如你吃的黑种草油，你不是这一段，但是你不知道，你就吃黑种草油，感觉效果不彰。珍珠粉也吃了，感觉效果有限。那这个时候你不是这两个问题，你是喉咙浅层的那个黏膜的问题。那你这个时候要吃蜂蜜，蜂蜜哦，蜂蜜是什么？你要吃真的蜂蜜，蜂巢蜜。蜂巢蜜或蜂蜜，你要买到真蜂蜜，就怕你买到假蜂蜜。假蜂蜜也很多，你要买到真蜂蜜，不能泡开水哦，直接一瓢1汤匙，铁汤匙1汤匙，就含在嘴巴，不要讲话，含在嘴巴，让它慢慢的化掉，很甜没有关系，就让它慢慢的化掉，它可以这个修复你喉咙的黏膜。黏膜，喉头前端的黏膜，如果咳嗽也是三段，你自己要去观察，那这样讲以后，安尼可能是这个味道哦。吃了5天你还没有好，你就要换了；吃了5天还没有改善，就要换了；再吃5天没有改善，就要换了。初期咳嗽的时候咳得很厉害，那个有那个喉咙在发炎就直接喝柠檬皮煮水。柠檬皮煮水初期的时候，刚刚我讲这个呢，有几个概念你要知道。初期刚感冒了，第1天、第2天、第3天，赶快喝柠檬皮煮水，基本上3天就够了，3天就不咳了。柠檬皮煮水就是整颗柠檬不要切，煮水20分钟，关火之后就可以喝了。那个是因为那个有黄酮类，柠檬皮有黄酮类释放出来，可以滋润你的喉咙。不会一直咳嗽。第2个阶段，那是第1个阶段了。第2个阶段，如果已经咳1个月了，感冒也好了，也有吃了西药了，但是感冒也好了，你隔了1个月还在咳，那你就要考量，这个不是柠檬皮煮水可以解决的。这个也不是马上珍珠粉可以解决的。你要去考量，我是不是西药吃太多了？那我要来吃点补了。感冒超过9天就没有滤过性病毒，可以吃补了。姜多一点，姜姜较多一点，可以吃补了。尽量多喝姜茶。姜茶要喝要有技巧哦，不要泡一整壶。一整壶，老师你说多喝姜茶嘛，我一整壶我就泡，拿着上班也整天喝哦，也是这样哦。一次喝姜茶有个技巧哦，你要1包也可以，一次就1杯，200cc 也 OK， 1杯200cc，150都可以，一次喝完。等一下还要再喝，再1杯，一次喝完。你不可以呢，泡整壶然后安尼灌爱啉，规缸灌爱啉，不行，不可以这样。为什么呢？因为这当中你都没有喝水，你只喝姜茶是不行的。你可以阶段性1天喝3次，一次几包都可以。你敢喝辣的人一次10包也可以，不敢喝辣的人一次1包。敢喝辣的一次10包也可以，但是不是1杯马喝完。这个是一个养生的一个小撇步了就是让你的身体能够暖起来。感觉要感冒姜茶紧的2-3包甲泡落，200cc 紧甲啉落，慢慢啉落，发汗了，汗拼出来，那个感冒就驱走了，好不好？来，我现在在回答。珍珠粉，刚老师讲的第2个阶段，珍珠粉是含在嘴巴让它溶掉。含在嘴巴，珍珠粉，对，
可以喷，可以喷，也可以喷珍珠露，哈。那珍珠粉直接含在嘴巴，除非你珍珠粉是用在消化道溃疡、食道溃疡、胃溃疡，你就要配开水，配开水，其他你都不要配开水。好，这样有没有说完？